来无要求你啥物代志，我敢希望讲你会当乖乖啊读书，顺利毕业。结果恁两点的我后壁闭鬼闭怪，即马甲母亲遮大条的，你对得起啥？把他们两个抓去搞梁队长。启贝，我不是条规要安尼做的啦，我要安尼做嘛是有苦衷的啊。对啊，爸，妈，我是有对人心机，不过最后嘛无变成功嘛。启贝，你可会使卖送阮去警察局？你若真正要送一个入去，你送我就好啊。孟子义阁有足好的未来，若是伊去警察局留案底，伊的未来真正拢乌有伊啊。恁两个哪会这么天真啊？迄天听到恁讲是真有可能会破产，那是我头一次看到你安尼有头发面。我敢想的拢就替你烦恼嘛。好，恁两个真好，唔呐一直咧霸凌同学，顶届阁差点甲人分三点收去。恁是甲我讲恁要学会承担责任，啥在后壁搞不起出来？爸，我有讲过，迄真正是误会嘛。洪记三大国讲退学啊，阁是误会？唔是啊，客伯。你等等。你不好好处理，搁个校长起家动手，你搁袂讲？我为了恁拼性命咧漂白，结果恁在我后壁塞落马票，做遮夭寿的代志，恁目睭来讲我这爸爸无？你敢来教迄个阿姨徛江边，教阮三队长破坏，你敢能做啥？做不搞夫妻个，我无在条家里，我如果搞警察去搞。今天你果然不能知影，无我咧替你砸红票哦！这个社会有外黑心，我责任。行。爸，你们做啥？我就要带你们警察局入手。若是我今日目屎干的，我嘛要跟你交嘴。行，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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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这威士忌袂歹呢。哦，我系高粱的哦，嘛足顺口的。咱两个爸仔囝是有够落差的啦，啊，一个破病，一个受伤，讲要拾一个吼，干那会用啉茶啊，甲白滚水。不要紧啦，爸，等咱两个人哦，身体都顾好，连工我才陪你啉。好啊，嗯，我嘛要吼，好好打拼，继续甲啉甲下节啉，到后载。爸。你这句话是不是在气嫌我？哪有啦？哪无是安怎要跟你打？你看卖啊嘞！你把恁囝饲到这么勇啦，这家当然是我的担。嗯，我是惊伤重啦。九文姐，林国庆先生，刚刚你认为你的后生比袂过别人的后生啊？哪有可能啦？我的后生比别人的后生哦，搁较敖，搁较优秀，搁较壮哉。伊是我的骄傲。你若讲我的后生歹话哦，我是会甲你拼哦。哦，是我唔对，是我唔对，来。我看到你的心遐尔啊疼，遐尔啊艰苦，我一点仔拢袂欢喜。我甚至就后悔，我是要煞要安尼做。啊！不过我若是无安尼做，我是少唔甘愿的，因为我只要刚刚过去这十八年了，我伤过委屈。你做了就好，你做了对，安尼好爸知啊哦，爸安尼错个就离谱，所以爸希望不管安怎，你一定爱。用情歌，
你爱比别人更加幸福，好不好？我不会走去自己，我不会走。而且你哪里哭啊？这皮甲厚，唔惊疼啦。我等下手上有骨骨的，明仔都不带去啊。我现在都还在受伤，我想我以后过去莫来啊。你莫安尼讲好无？你敢知影来看姐啊？不姐抬杠，我有看你欢喜呢。哎，来，来，我再姐姐，麦搞好，来，我连你姐唔敢呢。你现在没对我这么好。有很多时候超过我的亲人对我的好，不要紧，要去怪，要去怪。从你小孩毕业了，前途满来不利啊。你也知道这一直跟你同齐是家己的亲查某囝共款，丫头，我永远是你爹爹爸爸，知无？子不教，父之过。爱之深，责之切。恨铁不成钢，这几句话，这几十年来，我用在你的身上，百分之百的要求你，让你过到真痛苦。不过我煞袂记得，你只是一个需要人关爱、需要人认同的囡仔。家凤啊，其实你比爸爸较成功呢。你做红事这件代志，你比我好太济呢。所以爸爸希望讲哦，从今以后，你莫阁照我安排去做啊。不管你有啥物想法，你着做你去做，唔免顾虑我。因为爸爸相信，总有一天，你会比我较优秀的。啊！贾某啊，挽留爸爸好不？我真正无希望咱的关系变成安尼。不管安怎，不管爸过去安怎，爸永远拢是我上尊敬的爸爸。不过一件事实的，我真实的，想跟你说，我爸希望我以后继续听爸的话，和我打拼，行出我家己这条路。我可想到爸爸的束缚啊！努力去背，爸爸一定会支持你，知无？我知，我知啊，我真正知啊，不过想到你要这么坚持，你怎会带我回去？会引起这个风波跟问题？你想到你做啥麻烦？因为你是我的亲生后生，啊！我袂当不承认你一届啊，绝对袂当，我袂当不承认你一届啊啦，对啊。
我的时阵，我的老目屎，就是因为落在樱花，我从不体会过病痛深深。爸，我拜托你，莫用面具来甲情绪勒索。我想要做一个乖后生，阿哥，你说对我这么绝情，我是一个人，不是一个物件。 我无感情，我袂感觉疼。有时阵，我只能希望你能体谅我，我希望你能还我一条出口。即摆你明明知影，还是喜欢地煞，你坚持要答应。你讲，这就是对我爸爸的爱，我真正开始怀疑啊！ 干爹，你即马是安怎？你是固定啊？你为着一个查某，你袂记诶你身上有承担着要恢复咱陈家兴旺这个重担？我为着要达成目标，戆戆啊，去替你完成你诶任务。你来真恐怖啊！就算我人死啊了后变作是鬼。 至少，你可以知影讲要保庇家己的亲人，还唔过你煞安尼对待我，你真正比鬼更加不如。我先甲你杀死，然后我再去警察局自首。 会切切的，若是切了有清气，我会等一条救命的丝仔给你，把你的人生啊，搁救倒转来。我这人讲会到做会到，即马就看你是不是有这智慧愿意相信我。你还会替你切啊？切切啊，会啊！你就通得到一个救你未来人生的机会。 我这么多生理酒了，我袂让你死啊！无人当牙休甲你卖，无人当替你跑道，我袂让你当牙绝境绝孙啊！放手。